拥有最痛苦的婴儿。Hello 大家，今天很特别，今天呢是滴滴第一次游泳，那现在呢我们要前往滴滴游泳的地方去拍摄滴滴第一次游泳，你期待吗？期待，我想看，他不会游啊，他不会游啊，他就像泡澡一样，我是游泳选手，所以他应该是，他就像在泡澡一样。你这个不会游！我们现在到游泳现场之际，为什么我有小美人鱼？是你要游是不是？你刚睡醒，满头发怎么？不是游哎，就这样游泳，好棒哦！有什么想法？就是我们老师泡温泉的时候，那个水温不能高于心脏水，不能高于心脏，因为这样子的话呼吸会困。是啊，对。那他有游泳？不是，他这是游泳，不是泡温泉。哦，这个水温他不会游泳。他会啊。是啊，他就游。我那时候教他。是因为它在肚子里吗？对啊。怎么游？会蛙式吗？喝潜水吗？不会，它真的是有点水。阿弟来游泳了，我们的主角来喽，来喽！弟弟要游泳，他还特别隔一个这个玻璃，就怕我吵到他。弟弟在看大象图。放那个弟弟，嗨，弟弟。到底是龟缸哎，一大段游什么游啊？滴滴裸体，还要套游泳圈。他想说，一个婴儿容易吗？不开心了。下我可以浮起来，欸，不可怕，还蛮好玩的，这什么感觉？不好操！哇，游啊游，哦，会转弯，嗯，还不错啊。原来游泳是这种感觉啊，我还要把配音丢嘞。游啊游啊，好 Q 哦，好好笑哦。爸爸，你看我会游泳嘞，爸爸，那是因为你有游泳圈。哦，爸爸，你看我后腿，爸爸，你看我踢踢踢，我踢。你们要去哪？都把我丢在这里啊！老板，哎，我在干嘛？这里可以尿尿吗？这里是可以尿尿的吗？不是，大家都在游泳池尿尿吗？哦，我尿个尿好了，我可以游泳哎！原来我是游泳健将啊！我游啊游！哦，嗨，爸爸姐姐，你看我的游泳吗？厉害吧？我会游泳，我是游泳健将！不是啊，我落点了，帮我做一下马赛克！好得意啊！原来我是会游泳的人啊！啊，没想到啊，我一出生才一个多月，我就会游泳了。我不想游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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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想再游了。好像也是游一下的感觉啊！不要！游一下啊！不要！好矛盾啊！姐姐，你要不要一起来游啊？姐姐，哇，真的是变泡温泉了。嗨，弟弟，好哇。真的是也太舒压了吧！泡温泉了，他不也要游泳？啊，他喜欢泡温泉。对。